老婆脚，也叫鲍螺。哎，这个季节的真的很大。很肥。都带黄，这个季节的带黄，特别肥。这块不能吃，这是塞。我最爱的。烫。美味。好完整啊！超级爱。最爱吃的一种海鲜。我们这老贵了，30块钱一斤。超级大，完整啊，一定要完整出来，完整。哇！直播间吃。慢慢抠啊。
蛮黄，有点废的，不能吃。哇！这光大大。有点像蜗牛，麻辣口味的。海螺这个颜色的，我就为了它呀买的海螺啊，真喜欢这个颜色。哎呀，蛮黄。这辣根儿的辣椒油那是贼辣的香啊！嗯。洗盘，辣根都粘上了。太辣了！以前呢舍不得吃啊，咱出去上桌子上，自家请客吃饭，来点这玩意儿，相当带派的，真香。吃吧吃。好辣！好新鲜啊！白夸，白夸，大白给。刚说完新鲜。
这个好。哎呀，断了。我爱肝脏都是去除的，我的最爱。断掉了。怎么不出来呢？是我技术不行吗？这有点不新鲜了，不吃了啊！不行，海鲜要吃味儿的，不行，坏肚子。一定要买活的。好多人不知道怎么买，我告诉你们，买海螺的时候，拿一个手或者是拿什么东西，然后你刺激一下它这块，它这个肉有动，它就是活的。好多人不知道怎么买生的，买活的，知道吧？你就买就行。我也是跟别人学的。真的很香。虾和海螺比来说的话，我会更选择海螺一些。太辣了！完。好开心。直播纸。